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家的健康好朋友林官。讲到健康哦，人的一生当中有1/3的时间都在睡觉。可是你知道吗？全台湾有超过600万的人口睡眠的状况不好，而且呢，不但睡眠状况不好哦，这个睡不饱，他们也觉得累；睡饱了也觉得累。那没有睡之前觉得累，睡醒过后还是累。为什么睡眠一旦睡不好哦，真的是很多人越睡越累，而且睡眠的品质真的会影响到你身体的健康的状况。那怎么样健康来调养哦，改善睡眠的品质跟这一个生活的品质呢？待会健康好生活就会一一跟观众朋友来分享。好，今天陪我们一起分享的有6个好朋友。第一个好朋友是医生好朋友刘伯文医生，大家好。好，再来是我们的生活好朋友洪淑清，大家好。好，再来是我们的跟睡眠专科相关的精神科医生杨绍明杨医生，大家好。好，再来是我们的厨房料理好朋友骆金汉骆师傅，大家好。好，再来是我们的台菜小天王温国志师傅，大家好。好，再来是我们的健康好朋友马可师傅，大家好。好，我先问一下素清，人的一生有1/3的时间在睡觉，所以睡觉真的很重要。那我自己真的也觉得，当我睡眠好的时候，精神比较好，体力比较好；睡眠不好的时候，精神不好，体力不好，脾气都变不好。那所以睡眠真的跟我们的健康状况息息相关。可是，在台湾很夸张的统计资料，至少超过600万人，他们的睡眠状况、睡眠品质是真的不好的。对，还有更夸张的统计是说，成年人当中每2个可能就有1个曾经经历过失眠或睡眠障碍的问题。可刚才就是像林官讲的，睡不好不是只是明天累而已的问题，而是睡不好，尤其是长期的睡不好，他们就会让你有3大反应。第一个叫做变老，第2个叫变笨，第3个叫变胖。好，变胖的问题大家已经之前就讲过，其实跟一些瘦素的分泌是有关系的。那变老的问题呢，这个很可怕，因为是你的心血管的老化。为什么呢？你会发现，当你睡不好的时候啊，其实你没有办法获得休息，所以你其实会老得比别人更快。那最恐怖的是变笨，因为他们发现说，当你睡眠的时候啊，事实上你的脑袋是在做一些什么，在做一些清扫跟排毒的工作。一个睡不好的人，他脑袋没有办法做这个事情，所以他包括失智的风险，或者你会觉得他东望西望的风险都比别人更高，所以是变胖、变老又变笨。可是问题来了，有些人觉得我有睡啊。所以就像比如说我们对面这3个人，他可能就说哇我漏困啊，可是很奇怪，为什么第2天起来还是很累？就另外一款最常见的睡眠障碍，就是我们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或者是甚至你只是磨牙也是一种睡眠障碍。那这种人他常常觉得说我有睡觉，可是很奇怪，第2天还是很累。当你觉得有睡而第2天还是很累的时候，你要考虑说你其实不是有睡，你睡了，但你的品质很差，你还是等于睡眠障碍这群人。那问一下右边这3个有什么镜头？骆师傅有什么症头？我在睡觉的时候会经常打呼，好打呼，然后打呼到最后的时候，我老婆始终要踢一下，没有踢一下，踢一下就不会打呼。可是过一阵子，可能她睡着，她就不再踢我了，因为她已经忘记了，所以我打呼我也不知道。好，那吴国志有什么症头？我其实本身没有，但是我当兵的时候有了。我们那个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那个超级恐怖的。他的那个声音是吗？同寝室，那个声音好像那个战车一样。然后你稍微踢一下，它就没声音了，然后呼吸真的终止了，然后要打电话叫救护车那一种，超夸张的。对，真的。那马可呢？马可有什么镜头？我镜头比较多我会打呼，还会磨牙。听说你还做了一个矫正的牙套。对，我还做了一个牙套，因为我磨牙严重到那个珐琅质都磨掉了。真的对，磨得很严重。那这是什么样的牙套？这是一种咬合板，上颚的，然后就是防止，就是我还是会磨啦，只是咬了它就不会直接磨到牙齿。那问一下杨医生，这种镜头有得医有救吗？做拍医耶，所以打呼很难改善哦。其实，在我比较年轻的时候，那时候我们认为，打呼的话，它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那其实刘医师是这方面的专科，在耳鼻喉科他们会做口腔的方面的一个手术，去切除一些结构这样子。可目前为止，我们在临床上看到，有些人做完手术改善一段时间之后，如果生活形态、生活方式没改变，饮食没改变，没运动的话，他身体的这些肥胖组织又回来了，会再度恶化。那后来是在10年前左右开始，牙科有发明一种止鼾板，好，就是用咬合板的方式，那睡觉的时候咬在那边的话，也可以有部分改善。那最近这几年的话，牙科有一种新的方式是，上颚弓矫正，也是一个睡前的时候戴在口腔里面的咬合板。那如果是小朋友，因为口腔结构比较尖脸型的人，
好，产生这种是属于睡眠呼吸会打鼾的情形的话，做这个效果就非常好。对。那再问一下刘医师，所以到目前为止哦，我们就以刚刚讲打呼跟睡眠的这一个中间的过程的宗旨哦，好像没有100%绝对根治的方法，对不对？第一个，大人跟小孩不一样，成人的话跟老年人又不太一样，小孩子的打呼一般是鼻子过敏，加上扁桃腺肥大。还有一个在鼻子后面叫腺样真皮肥大。如果小朋友的话，这种打呼，你做睡眠检查产生呼吸中止症的话，一般还是要处理。那我先讲什么叫呼吸中止症哈，刚刚国师有讲过，对不对？这个可能就要模仿一下哈。一般打呼来讲哈，如果说你看你枕边人会打呼是，然后很规律，对不对？一般是没问题。打这种呼没问题。对，但是你看到有啦，枕边人会忧郁症啊，这是另外一个问题。但是呢，重要的是，你看你枕边人这样打呼，你就看帮他算时间，10秒、11秒、20秒，看他脸开始黑了，然后突然一口气吸上来，这叫呼吸中止症。然后如果一个小时小于5次是没问题，1个小时呢，如果大于5次就呼吸中止症。如果1个小时这种呼吸中止症大于30次的话，叫重度。重度的话就有到带一种呼吸正压仪器，甚至说很多人说，刘医师奇怪，给你看个打呼，看了半年怎么可以开残障手册哈，是一个这样子哈。那重点是怎么样？大人又不太一样，大人来讲，有些是扁桃腺，有些是鼻塞，有些是怎么样？我们开始舌头刚刚往后面倒缩，会卡到呼吸道。那或者说有些是软腭。软腭就当台湾讲脑低压的收在哈，你嘴被开，或者脑低压对吧？哈，那个血溶垂会，就是在打呼。所以现在很多的手术是针对这个血溶垂去处理。那基本上最重要的问题不能肥胖。肥胖来讲的话，什么样的做的手术都没有用。所以做肥胖来讲，一定要先减重。那刚刚马可讲的话，那个是磨牙是这个咬合板。对，咬合板不是只含牙套。那不要搞错了，磨牙来讲是戴咬合板，预防你的这个珐琅质磨损。对。但是如果说是一般来讲打呼，一般牙医是会戴只含牙套，设法把你的舌头往前拉，不会往后塞。所以基本都不太一样。那问一下刘医师哦，那一般人哦，对于助眠哦，有没有哪一些营养素哦是有帮助的？2个重点哈，一个我们现在睡不好，各位我们在脑部里面有个叫褪黑激素，你们知道在褪黑激素是在我们叫松果体分泌的嘛？那为什么晚上睡觉关灯？你晚上如果开灯，你褪黑激素分泌不出来的，所以你睡觉的时候一定要关灯，我们褪黑激素分泌出来。可是褪黑激素怎么过来的呢？褪黑激素是我们氨基酸里面有个叫色氨酸，色氨酸呢，它在我们吃到肚子里面去，它会变成血清素，最后变成所谓的褪黑激素。换句话说，我们在蛋白质摄取当中，如果你色氨酸是足够的，像我们常讲香蕉等等的话，哈，这些里面的色氨酸够的话，比较可以变成所谓褪黑激素。我们看到很多女生说为了减肥，蛋白质吃的也很少，什么都吃很少，节食，只是蔬菜水果，没有蛋白质，晚上睡得更糟糕，减肥更难。好，这个色氨酸。第二个来讲，我们像钙跟镁，钙跟镁来讲，哈，对于我们这个睡眠的安定是非常重要的。哈，其实我们现在大家知道钙的重要性，大家都忽略镁的重要性。你们在常吃的钙片里边呢，其实它如果没有镁的话，还是很糟糕。哪一些食材里头有镁？像这个虾仁、海鲜啊、马铃薯，这都有吗？对，像我们虾仁、海鲜或坚果类，或是一些蔬菜，好等等，哈，这里面含的镁会比较多。当然我们海鲜里面的这个镁离子也蛮多的哈。那镁离子来讲，如果吃到肚子里面去的话，会让我们神经传导会舒缓。我们在很多的睡前不是很好睡的人，有时候用点镁相关的一些食品，他就会睡得比较安稳一点。另外还有大家可能想不到的，其实维生素 B 群，特别要注意哈，维生素 B 群不是让你睡前吃。如果维生素 B 群缺乏的话，晚上有时候会很难入眠，但是要特别小心。特别维生素 B 群，我们统计过，大概5到10% 吃的话，反而会更难以入眠。但是维生素 B 群如果够的话，是早上摄取的话，晚上反而睡觉是有帮助的哈。所以氨基酸、钙、镁跟一些 B 群是很重要的。好，那我们骆师傅听说就要来先分享一个健康助眠的这个马铃薯海鲜煎饼，就要把刚刚刘医师讲的这个富含着镁啊、富含着色氨酸的马铃薯一起做料理里头。它这个马铃薯啊，我们事先把它稍微切一下，然后要先泡水。让它的那个淀粉质稍微洗掉一下，然后这个我们事先呢，我们要做的时候就把它切成丝。那我切的比较粗，就在吃的时候啊，它的纤维它的那个健康素还在。对，所以切成这样的丝哦，可能口感也还在，然后它料理的熟成也会相对比较快。对。那首先呢，我们先准备的就是虾子10只，然后1只的中卷，然后这里面我们就是加上一点点的酱油就可以了，然后这一点点的葱，最特别是在这一个，我是用火龙果。
然后跟一点点的沙拉调成酱，80%的果酱。哇，对。所以这个是火龙果沙拉酱。对，我们就用那个火龙果颗粒这样子。就是直接的火龙果的这个红色的品种，然后加一点点是沙拉。然后稍微调一下，然后它吃起来就果酸那样的一个，很妙对，很好吃，对，是好吃的，这个很健康，对。然后我们首先呢，我们第一个我们就是加上一点点的油在锅子里面，那不要太多，因为锅子让它有一点点预热之后，加上一点油，差不多1茶匙就可以了。然后我们要把虾子先把它煎过，好，因为这个虾子煎过其实也比较香。对，就虾子把它煎过就可以了。然后中卷也是一样哦，下锅也是一样把它煎过。好，我们同时哦，在锅里头放一点点的油，煎一点我们的虾仁跟中卷。对，这个稍微煎一下。然后煎好之后，我们还会再倒回来。对，为什么要倒回来？因为它煎的时候有一点半熟，等一下在做煎饼的时候，它熟成就会比较快。哦，那熟成时间才会一致。对，还有一点就是它的甜分会锁在食物里面。哦，对。好，那师傅今天还要准备做煎饼嘛？对，你要让马铃薯做煎饼，同一时间哦，你其实还打了5颗蛋。5颗蛋，我们不加粉。哦，我们用蛋呢下去把它结合在一起就可以了。哦，所以这个是非常营养的一个煎饼。非常营养，对。然后我们其实老讲不用过很多的油下去过油。如果在餐厅里面，它会直接快速的过油。对。可是在家里就这样子煎，简单的拌炒。对，也轻松啦，就是把它煎熟了就可以了。对。那你在煎的时候，有的吼，我煎这样子大概可以了。可是你要看哦，它这样子还是半熟的。对。好，有没有半熟的？可是你要煎到它全部稍微有一点点8分熟这样子就可以了。因为我们等一下在煎蛋的时候，它的熟成就会比较快。那为什么要放中卷跟虾子呢？因为它的甜度非常的适中。那有时候我们在炒那个我们讲的就是透抽或者是中卷的时候，它的甜度会特别的甜。对。那这个时候你就不用加任何的调味料，你只加酱油就好了。哦，就是用食物里头的自然鲜甜来带出我们煎饼的甜味。对。好，那你煎到差不多已经熟了哈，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把它倒出来。先倒在这个锅子里，大概维持8分熟左右。对，那先另外取出来哦。对，这个把它取出来。好，先把它放着。这其实好讲，食物最好吃的就是现在。对，真的吗？现在这一个中卷就能吃了。我跟你讲，超甜的。好，来，我偷你一个中卷吃。哦，好吃。对，它这个吃起来非常非常的甜。非常好吃。对，然后这里面的甜分呢，我们就不要把它丢掉，我们就加上一点点的水。是。所以马铃薯切丝直接再放到锅子里头。对，锅子里面。因为我们要稍微焖一下，让它熟。好，我们现在把它盖着。那这个盖着的原因就是我们差不多经过2分钟的时间。那2分钟的时间，它会很快的就熟透了。好，然后这里面呢，我们就调一个很简单的，来，好，这个就把5颗蛋就很简单的，我们就把它搅拌均匀。放上一点点的葱花。葱花。好，葱花下去就增加它的味道。对。然后。在剁蛋的料理，我建议就是不要放太多的盐巴，好，你就放酱油最好，因为它这个酱油啊，它完全是没有放糖的，它是用豆，然后跟小麦一起做结合，所以它吃起来不会太死咸，对，它就会有一个酱香，对，那下去就加一点就可以了，它又没有加酱色，所以它煎的时候不会很黑。好，那你这样子好了之后啊，来倒进来。哇，哦，这一碗的新鲜的海鲜来裹上这个蛋液。对，然后先把它靠裹一下，它就开始在那个它的熟成就比较。那为什么我们马铃薯要经过这样子煮，它的营养素才会出来？那如果你单一下去煎的话，它的营养素就不会出来了。好，所以先让它煮一下。马铃薯先让它煮一下，那我们另外再热一个不粘锅。对，热一个不粘锅，那我们上面滴一点点的油上去。这滴一点油，我们等一下就下去煎就可以了。嘿，然后这个稍微晃一下，稍微让它均匀沾附一下。对，我们稍微均糊。我们待会另外要煎的是这个。对，好，我们的海鲜蛋液。对，然后这个呢，它在煮的时候它就变成有没有？刚才是白色，哇，现在已经半透明了，有点透明了。对，然后它这个水分就是要让它干。对，是。好，让它干的话，它就整个的营养素都跑出来了。所以你一开始盖上锅盖是为了让它熟得快，对。可是待会你锅盖要把它拿出来，要让它水分稍微蒸发，让马铃薯干。对，因为一定要让马铃薯干掉熟化的时候，我们在煎的时候，它本身会有一点点的淀粉质跑出来。那我们不用加了很多的就是已经
做好的粉状的东西进去，你就是用它天然的那个淀粉质。淀粉质，因为马铃薯就是天然的淀粉质，它就可以适合拿来做煎饼的饼皮了嘛。对。那这样子就不用额外来做面皮了。对，然后这个水分我们就慢慢炒之后，它会有一点点的，就是粘稠状。越粘稠对，干。那这个时候你就要把它晃一下，让它有一点点的，就是水分收干。好，那我们师傅炒它收干的同时，我请教一下杨医师啊，一般的失眠听说分为短期跟长期哦。是。短期失眠是什么样的状况？长期又到什么样的状况？成人里面2个就有1个可能有出过失眠的困扰。1个礼拜超过3天以上不好睡的时候，就是属于长期失眠。大哭、大笑、大叫是对这种压力疏解非常有帮助的。提供背啊！失眠呢，就是针对说我们有临时性的压力啦，出去旅游啦，发生一些临时性的事情，然后我们大概会1个礼拜可能会有3天左右都睡不好，可是在1个月内，这个因为压力解除就自然改善，那这属于短期失眠。而长期失眠呢，通常跟我们的生活习惯、跟我们的人格特质、跟我们的个性，好，还有跟我们的环境压力有关。而这3个原因它很糟糕，都是会引起自律神经的失调。所以自律神经失调以后，我们可能会超过3个月以上都没办法好好睡觉，也是一样，1个礼拜超过3天以上不好睡的时候，就是属于长期失眠这样子。哦，所以有一些人就因此借助，比方说安眠药啊，是。那还甚至有一些人是乱到药房乱买乱吃，所以在台湾安眠药也是吃的那个药量哦非常大。多。好，那师傅同一时间我们这个马铃薯哦也慢慢要干了。对，如果你水分倒太多，你就倒一点水分出来就可以了。然后这个就把它炒到干了之后，我们就把它倒回来。哎，所以马铃薯我现在大概至少也有7、8分熟了吧？对。好，然后那个水分也稍微把它炒掉了。对。那就在我们的蛋液跟我们的海鲜当中哦，让它搅拌均匀。对，然后就直接把它倒下来。哦。所以这里就要煎煎饼了。对。然后整个就把它煎熟就可以了。哦，好满的料哦。这个就全部澎湃了。对。哇。这下来就这样子。而且都很鲜，你知道吗？是。那它的甜分都在里面。哦。然后我们这个好了之后呢，记得。这火要关小一点，然后我们让它里面慢慢的催熟，好，然后这个就盖上锅盖，就好像类似半蒸半煎的方式，所以也有一点点像烘蛋的烘熟的方式。对，好，那我们烘它的同时哦，再请教一下医生。医生听说根据临床的经验来讲啊，失眠呢分为2种类型，那包括有一种人是焦虑紧张，是，那有一种人是气虚无力，是，因为我本身从事非药物治疗已经10年了哈。所以在临床上的话，根据我们的仪器检测，我们发现会有在临床上不好睡觉的人呢，有在2/3左右是属于焦虑紧绷型的，就是说他个性是可能比较积极，好比较认真进取的人，可是这个时候他在睡觉时间就整个会比较紧绷不放松，包括刚刚马可，好，其实听到你们有磨牙的症候群的人，其实在心理学都会分成是 A 型人格，这种人是很好当朋友的，因为有事情都很认真负责，很优秀，可是这样的人自己的身体就会有很多的压力无法释放，对，很焦虑。那其实刚刚没有跟大家分享到是这样的焦虑呢，在心理学里面是大哭、大笑、大叫，深层的情绪释放，最好是连我们的一个腹部的这些核心肌群都可以同时释放的时候，其实是对这种压力疏解非常有帮助的。我可以示范一下吗？好，来示范，来杨医师要示范大叫。不是我示范哦，不是，我是比那个姿势而已啦哈。因为其实很多人去山上叫啊，他扩的只有胸腔而已。对。可是对于压力重的人，这样的一个释放压力是不太够的。那事实上，如果你叫的时候是连我们的腹部的肌肉、腰部的肌肉、背部的肌肉都一起在使用的时候，哈，哇。哦，提供背啊！哦，那个效果摔东西，会让全身的整个连背直肌都会放松下来。为什么连这个姿势都要做？为什么你连脚都要动？哦，问得好哈！大家为什么要做到这样才会提供背才会听到吗？啊的时候只有这里的肌肉在动，然后啊的时候这边的肌肉开始在动。如果是那时阵连背部都开始动了，然后再好，那个呼吸的换氧量会很大，所以半泽直树的换氧量比较大。是的，是的，没有，其实就是像你那个踢跆拳道对，是。哦，我请教一下刘医师哦，刚讲睡眠呼吸中止症，那
这种症有的救吗？那这种症你刚刚讲重度的，第一个他还是要减肥嘛。可是你知道人生往往是恶性循环，就是越是胖子越会这样，越是这样的人，刚刚素清讲越容易变胖。对，所以这种人呢，他如果这个有这样的症状，他要怎么解？其实一般来讲哈，我们会讲说，如果说是可以手术，当然可以手术解决，医疗永逸哈。另外有一个方法叫做手术哪里？啊，譬如说我刚刚讲的扁桃腺很大，这里把扁桃腺手术处理掉。如果是鼻塞的问题，处理鼻中隔、鼻塞的问题，鼻息肉处理掉，呼吸顺畅也可以改善。另外呢，就是我刚刚讲在软腭的地方，他们有些用雷射，有些用射频，或者是放支架都有可能哈。那当然到最后，如果假设是因为是整个咽喉的肌肉睡觉会整个塌下去，我不可能模仿，没办法，因为常常太专业，没有，他一直不承认他有，大叫3次，对啊，可是你应该出来啊一下。我俩会跟杨医师学啊一下哈。好，然后呢，因为这个你不可能去做这个手术，所以怎么样？必须要带一种叫做呼吸正压的仪器，那就是说有一个很小的一个机器哈，放在旁边，有个小管子接到我们的口腔跟鼻子地方。当它侦测到你是没办法呼吸的，它有个正压机就会把呼吸道打开。睡觉的时候带这个，那个叫 CPAP 哈。那事实上来讲，就是国家来讲，如果针对重度呼吸综合症的病人，因为你不治疗的话也不行，那开刀也没有效怎么办？就带这个机器。很多人带了机器之后啊，血压也下降了。性功能也改善了，白天开车啊开会精神特别好，甚至我碰到小孩子哈，考试考不好的，他结果呼吸综合症非常严重，那结果呢带机器之后，哇，课业进步非常神速哈，所以特别注意一下，如果说你的呼吸综合严重，然后呢你又不理他的话，对身体是非常影响非常大的。所以关键的原因就是带了这个之后，可能改善了他呼吸跟睡觉的品质，不容易缺氧，于是乎他某一些症状就改善了。对。好，那同一时间我们骆师傅哦。这个煎饼也要翻面，对，漂亮。然后翻过来之后，我们这边呢再把它推回去，再把它推回去。对，这个因为我们今天做非常厚，而且我们没有裹任何的粉，那我们就借由盘子来翻面。对，然后就把它翻一下哦，然后把它压一下。因为骆师傅大气，今天食材下的重。我跟你讲，那如果煎饼做薄一点就不会这样。没有，这其实老讲要吃厚一点的比较好吃，因为你等一下沾的时候，你才会有蛋香跟那个一起结合在一起。还有马铃薯香。对，它就一起结合在一起。所以最后这个面，因为我们非常少的油，所以我们再从旁边哦低一点，不要太多，然后把它周围的这个另外那一面哦煎到熟成。这个就开大一点就可以了。然后第二面就可以稍微开大一点。等一下我们就准备盛盘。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哦。哇，我们骆师傅这个海鲜煎饼好好吃哦，就每一个食材吃起来都超好吃的。对，而且它那个马铃薯并没有变成没有糊起，就是阿北桑起，所以你咬起来它的口感其实反而还有一点点像萝卜丝的，然后再软一点点，所以还蛮好吃的。而且它里面呢很香，你就觉得香气十足。那因为骆师傅给的料很丰富，每个海鲜都留有它自己的甜味，所以老实说，比起那些都是粉的海鲜煎饼，对。我们这个吃起来真的整个就相对好吃多，而且又澎湃又健康。真材实料，真的。偶尔来一个这个呢，你就可以试试看，说是不是如果睡不好的时候不一定要用安眠药？为什么呢？真的。台湾真的很可怕。台湾我们刚才说，可能有成人里面2个就有1个可能有出过失眠的困扰。所以我们1年光是安眠药就卖超过3亿颗。在台湾3亿颗哦，对哦，3亿颗还不包括那些有些人就是睡不着的时候会买一些类似那种抗过敏药，也会昏昏欲睡的哈。或者有些人会去买那个什么保健用品，什么褪黑激素啊。甚至还有，因为大家太爱用药，而我们的安眠药是管制药，对，所以还有黑市，你知道吗？他们还黑市，就是说那个黑市呢，1颗甚至1颗本来几块钱的药可以卖到几10块，然后黑市还造成药师因为这样犯罪，就收集处方间去换药，所以这原因就为什么？因为大家没有先想清楚自己的问题，就直接去买安眠药，这个可能造成一连串后续的问题。那问一下杨医师，你的临床经验当中，安眠药吃太多，应该会有一些副作用或者上瘾吗？其实非常的多副作用哈。第一个，不过当然我们要先讲哈，如果你不行的话，还是要找专科医师看诊，然后适度的服药。但是我们在所有的研究报告里面要强调是不要长期吃药，也不要依赖药物，这是重点。那短期吃药的时候，很多患者他吃完了药以后，隔天早上是会昏昏欲睡，精神不好，那甚至有人会注意力不集中。那很多老人家他在吃完药的话，他会有晕眩跟跌倒的危险性。那长期服药到后来的话，它甚至会造成记忆力减退，然后精神疲乏，然后全身无力这些现象，这是第一部分。
第二部分在自然医学里面，我们发现人会睡不好的话，很多时候跟你的新陈代谢、好气血循环不好，或者说你身体有其他问题没有解决而造成这样睡眠障碍的时候，是身体不让你睡，免得你缺氧而产生组织坏死的现象。然后你只吃药的话，它就会恶化其他情形，然后让你的身体虽然睡着了，可是这些新陈代谢、血液循环是更糟糕的。所以刚刚刘医师也有讲到说，它也会增加了慢性病、癌症的这些风险。好，那接着下来，我们台菜小天王温师傅就要分享一个海鲜跟鸡肉的组合。听说这一个健康的这个料理叫做渔翁得利锅。对对对，我们是鸡肉跟我们的这个蛤蜊这样子。蛤蜊哈。对对，这个国中生有念那个鹬蚌相争，就是渔翁得利这样子。鹬蚌相争，渔翁得利。好，那我们今天鹬蚌，那这个蚌啊，鹬在哪里？就是鸟，鸡就是鸟啊。玉鸟是。那刚刚那个杨医师有说什么不行？请问一下，不行的定义是指，就是说不行的定义是指什么东西不行？那一方面不行。没关系，那我们现在先来看这个红枣哈，因为他接不到，所以我没办法。你行不行？要问你老婆。对啊，为了要律师没有办法回答。欢迎收看《健康好生活》。好，那我们今天先教我们的这个观众朋友哈，这个红枣部分哈，我们已经先稍微泡胀发，然后呢，我们今天把这个剪刀哈把它伸进去之后，因为你胀发之后啊，它就比较这个组织比较软化，你可以把这个籽哈把它剪出来去籽。对对对。那今天这个渔翁得利锅的红枣一定要去籽吗？去籽之后，它待会煮烹调的时候哈，会比较容易。这个味道比较容易释放出来，甜味就从这个比较容易入味。对对对，好，这样把它剪出来。好，我们师傅刚刚示范的是去籽哦。对。那除了去籽之外，师傅听说也要提醒大家哦，蛤蜊是在台湾非常容易取得的海鲜，也富含牛磺酸哦。对。可是呢，很多人蛤蜊吐沙吐不干净啊。是。那我们这边教观众一个比例哈。如果是一天睡不好的话，你要花3到4天还债。所以说有人说啊，我这1礼拜睡不好，我说对不起，你可能花1个月来还债。我想睡前喝点酒是 OK， 但是呢，酒精太多的话，你刚开始睡好像睡很好睡，可是呢睡到当中很容易起来，它会干扰你整个睡眠的脑波。好，天气开始凉后，晚上来一碗这个，突然间整个温暖起来之后，我就觉得应该会很好睡。这是1000 CC 的水哈，然后我们是兑15克，就是大概1大匙，4支汤匙那种1大匙的盐。好，这个比例哈，我有试过是最刚好的。好，那以我们今天的小汤匙来讲，大概就是1匙，然后又8分满。8分满。对，这个比例。1匙又8分满。对，就4支汤匙，那等于对15克的盐巴。好，然后我们先把这个盐的部分先给它溶解。好，然后我们一般买回来这蛤蜊里面它表面有很多的沙土啊。对。好，先清洗个2遍，清洗干净之后，你把它泡在里面。吐沙，吐沙，搅拌均匀之后这个比例这个蛤蜊吐沙的状态是最快的，而且是最干净的。好，1公升兑15克的盐，对。可是相对上1公升的水其实是比今天的这一碗的蛤蜊还要多。那放这样子没有关系，没关系。好，那通常你都会吐多久？一般这个吐半个小时之后，可以再洗干净。好，可以再重复这个动作，这样子那个脏水不会再被吸回去，这样子重复2次这样子。所以重复2次的话，也第2次用一样的比例，1公升的水兑上15克的盐。是的，好，这是一个简易的这一个吐沙的方法。是。好，那我们师傅今天要分享的渔翁得利锅厉害了。是。这个除了鸡肉跟蛤蜊之外对，师傅事先还分享这个高汤。对，这高汤呢，我们用鸡架骨，好，然后加洋葱，还有我们这个切下来这个高丽菜的心，是，好红萝卜的皮都可以丢下来，因为蔬菜里面有甜味哈。然后呢，通常我都还会再加1小节的那个甘蔗，好，那个甜度，甘蔗啊，甘蔗头，甘蔗头，对，那个甜度会更增加。然后把这个鸡架骨，一般我们用鸡骨哈，它熬出来这个汤哈，腥味比较降低，因为它的那个红色的血液，血比较低，这样子比较低。你如果用瘦骨的话，猪骨这种腥味就比较重。OK， 好。对，好，然后呢，我们把这个鸡肉的部分我们把它这个
我们今天用防土机穿烫一下，对，我们今天用这个鸡腿，所以今天是防土鸡鸡腿哦，稍微把它切块，然后事先稍微穿烫去一下血水嘛。对，好，然后放进我们的高汤。那今天还准备1碗左右的红枣，还有我们的这个桂圆，好，红枣跟桂圆都是属于比较安神一点的，对，让你晚上醒的。好，哦，就行，是行的还是行的？我觉得他说的是行着。好，我们现在把枸杞加下，对，枸杞，好，然后我们这样把它稍微煮一下，这个鸡肉的部分呢煮熟就可以了，我们不用煮到太老这样子。好，那我们煮它的同时哦，请教一下杨医生，所以焦虑啦或者忧虑啦，这样各式各样的精神状况都会影响到睡眠的品质嘛？其实这些焦虑、忧郁哈，在主流医学它测量起来都还是大脑功能已经异常了，在一些神经传导物质的一个制造啦、代谢产生问题而造成的症状，所以才会称为广泛型焦虑症或忧郁症等等的。但是因为我自己工作已经25年了哈，我这几年是在推广是如何做一些辅助疗法，然后让你的焦虑能够缓解下来，然后让你的忧郁能够有所改善。对，那什么样的辅助疗法？比方说有一些人明天一早要跟老板开会就很忧郁，明天一早呢客户要来看进度就很忧郁，那怎么办？在临床上哈，我们这几年做下来的话，有一些很简单的重点。第一个是如何适度的放松我们的筋骨，松筋，松筋。然后第二个的话是我们的一个止念，如何让我们的一个思绪不要再飘来飘去。好，然后我们事实上临床上有一些导引技巧，可以让你的思绪，好像比如说我们说慢活，对，我们在睡前要吃这些东西的时候，不要再急着吃这些东西，这样吃完效果其实是很不好的。好像刚刚我们请马可，他慢慢的吃出食物滋味的这个过程，其实就会造成慢活的效果。慢嚼，对，慢活，细嚼慢咽，细嚼慢咽，然后它还会让我们的自律神经因为我们慢而慢慢稳定下来。好，然后最后一个我们常常讲的是如何你能够学会善待自己。好，你怎么样的一个不舒服，那我们用一些方法哈，比如说我们刚刚讲的松筋，我们有一个叫 QQ 放松法，可不可以示范一遍 ？OK，有一个 QQ 放松法哈，是结合了西方医学的一个渐进式放松法。好，跟我们在自然医学里面的憋气，为什么？因为其实憋气的过程呢，我们身体里面的二氧化碳会大量累积，对，好，所以我们在用力的时候，二氧化碳又累积更多，所以我们常常叫很多人，就是说吸气憋气，吸气憋气，吸气憋气，你们想试试看吗？就整个好来，双手握拳，好，然后肩膀往后，然后吸气憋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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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吸吸吸吸，憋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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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3、2、1，哈哈，啊吐出来，吐出来。这样就会放松。因为现代人的坐姿在这边我们诊所颈椎的压力太大，颈椎压力大，所以这里都不松。可是如果你这样子很深的用力，用到很大之后，你在整个放开的时候，那个对比差就会等于强制你的那个，好像在伸懒腰那种感觉。对，有。那这样做完，其实很多人他就开始好睡。对。好，所以松弛的这个各式各样的动作还是很重要。对。好，那我们师傅同一时间，我们这一锅汤也开始热了。对，空气里面有那个红枣的味道哈，也有那个鸡汤的汤香。对，然后这个里面我们最后再来调味，因为蛤蜊下去的时候，它会有那个咸味。咸味。对。好，然后我们把酒加下来。好，加一点点的米酒。对。好，酒加下来之后我们再加少许的盐就可以了。好。那我们今天师傅还准备要配的菜，这个是高丽菜苗，多一点这个蔬菜的部分。所以最后这个高丽菜苗蔬菜一起下去。对。好，那顺便再请教一下刘医师，想要睡眠睡得好，其实环境也很重要。其实很多人讲，我们讲说睡眠来讲一个睡眠的环境非常重要。我们这边第一个全黑哈，那我们刚刚解释过，褪黑激素让我们睡眠很重要一个我们这个脑内分泌一个荷尔蒙。如果说你那个灯光还有亮的话，你褪黑激素分泌不出来。所以我看到有人说睡觉的时候，我窗帘还打开，看到月光，那没看到月亮怎么睡觉，对不对？这不可能事情。所以尽量让这个室内是黑的，好。第二无声，那当然无声来讲，就是说，如果说你的隔壁很吵，邻居很吵，他们有施工来讲，我现在大家都有经验，一有任何声音刺激，那有人听觉特别灵敏，那个时候会对声音会刺激的。那如果说真的很灵敏的话，那戴耳塞也是可以解决的问题。第三，电磁波，现在我们就强调这个电磁波其实是一个无声的一种很可怕的一个灾难。我们在房间里边放个3C，我手机那边充个电。
那事实上来讲，我现在一直强调，这种手机或电磁波来讲，对脑波已经开始会干扰。那甚至说有些 study 研究来讲，会跟一些脑部的肿瘤是有关系的所以特别要小心，千万不要把手机放在旁边充电。那如果真你要定时要叫自己的话，拿闹钟对。那还有就是睡前尽量不要喝到一些饮品。我们很多人下午到晚上喝下午茶，喝一堆咖啡浓茶，你要晚上睡得好，那个很难。咖啡的半衰期大概是12小时，所以如果你睡得不好的话，如果说你下午喝一杯意式或美式的咖啡，那到晚上的时候12点睡觉的时候，浓度还有1/2。如果你神经特别兴奋的话，特别敏感的话，很难入睡那它不宜饮酒。饮酒来讲我们讲睡前喝点酒是 OK， 但是呢，酒精太多的话。你刚开始睡好能睡很好睡，可是呢，睡到当中很容易起来，它会干扰你整个睡眠的脑波。那另外寝具的适合度，还有我们在里边的温度、湿度，都特别注意一下。然后呢，还有睡前活动要轻柔，不要说我看了去玩 game 这个看得很兴奋的一些连续剧，看得很不好睡觉。那个睡前冥想或听一些轻音乐非常重要。我觉得冥想来讲是一个让自己放松非常重要的。你可以用不同的方式，不同的去学习各种不同的冥想。5到10分钟、15分钟，让你的整个思绪注意自己的呼吸。那个我们脑波放下来之后，睡觉还是比较容易入睡的。对。好，师傅，同一时间我们这一锅鸡汤也滚了。看起来好诱人哦。对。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哦。哇，我们师傅这个渔翁得利汤真的好好喝好鲜哦。鲜甜。我觉得晚上，尤其如果天气开始凉晚上来一碗这个，突然间整个温暖起来之后，我就觉得应该会很好睡。而且是很清爽的。它非常清爽。然后以前我一直发现，因为民间也很喜欢煮那个蛤蟆鸡，蛤蟆跟鸡搭配在一起真的是绝配。就是好像就是把山珍跟海味2个加在一起，然后它那个高丽菜苗最后下去，其实也是刚好这个季节的高丽菜苗蛮爽脆的。画龙点睛。对，然后它那个酒加了一点点淡淡的，然后它其实。中药那个枸杞啊、红枣啊，还有那个也都加一点点，所以它没有味道重，但是你喝的时候就有淡淡那个香气出来，就觉得好像真的有一点点让你觉得比较好眠的想法。好，那接下来马可也要分享一个，你呢要分享的是健康又助眠的料理，因为一方面帮助你减重，那一方面呢，你也要用蔬果的柑橘香味来香焖猪排。对，我是利用比较香氛的方法来助眠。那吃猪排要能够减肥要不容易对，不容易，要好好料理我用的这个是大里鸡，大部分都是带骨大里鸡是熟的。其实这个猪排很好买到，这个就是你一般进白骨本东对那一块，只是说大部分我们都用来炸，那比较不健康。那你用来煎，有时候你怕煎过头会柴所以。我先教你怎么样拍它断筋，那很简单，你就拿一块猪排放在砧板上，然后拿个塑胶袋怕会喷，然后就拿你家的刀背，然后这样，这样也可以断筋对，这样也可以断筋。所以我家里如果没有那一种拍肉棒啪，那像铁锤那样，对记得是刀背那你就这个方向切过来，然后再这样逆的方向再切过去，所以也是菱格纹的概念，对，菱格纹，然后你再把它翻面。也拍一下，另外一面也帮它拍一下，这样就拍好了。拍好之后呢，我准备了5片，我这个分量是5片，然后要把它腌一下，因为这个猪排它是大里脊嘛，那也没有炸，其实要腌一下，它比较不会干涉。是。所以我们就利用一些天然的素材来腌它基本上就是蒜头，差不多蒜碎3颗，然后放点黑胡椒，对，所以黑胡椒也可以调它的味道，也可以去它的腥味，没错，然后一点意大利综合香料，意大利综合香料，对，这样就变成意式猪排了，没错。那你知道台式炸猪排是酱油，是那种酱香，你可以放点姜啊，放点葱啊，然后放点橄榄油，一点橄榄油来腌它，然后再放一点米酒或白酒。这样把它肉质软化，把它肉质软化，这样腌，建议是腌1天呐，放在冰箱腌1天，因为录影的关系，我有带了1碗腌好的来。我们事先腌好的，可是这个提醒大家都要放在冰箱腌，对，一定要放在冰箱腌，腌完之后其实就可以直接煎它了。但是今天要教大家的就是，你很容易把它煎到过熟，对，所以我们要利用这么多的一些蔬菜来煎这些猪排，是煎5块，把它煎到熟，所以我们先把所以我们先热一个锅子，对，热一个锅子，然后放一点油之后，
我们的一个这个平底锅，那有一个圆底平底哦，先放一点点的油。对，中式炒锅也可以哦。然后我们现在就把等锅润锅热锅子热了之后，让它的油也稍微沾附一下我们的锅面、锅身。猪排就放下去了。好，所以是煎猪排啊。对，煎猪排。这香味马上飙出来。对，哦，因为有意大利香料，香料马上味道就出来了。哦，稍微煎香之后呢，那你就看有没有上色恰恰，然后就可以翻面。好。好，再上。这样。我们第一面哦，略微熟成之后，可以稍微给它翻面一下。翻面一下。哦，你的香气已经出来了。对啊，香气已经出来了。所以香料很重要。真的。他刚刚下意大利综合香料的时候是下蛮多的。对。就增加那个香氛的口感。我真的觉得香料是很重要的灵魂哦。你会发现那个食材的主食材是一样的。可是他加意大利香料，就是意大利的风味。没错。那如果说，比方说日本人有的时候那种七味粉，那就是日式的风味。或者紫苏叶也可以。紫苏叶。煎到一半，这个时候猪排是没有熟的哦。对。是。阿北先，你就先把它夹出来，不要再煎了。好，现在大概只有5、6分熟。对，只有5、6分熟，全部把它夹出来。好。而且这个猪排还有水分，然后大概5、6分熟，那先把它取出来。那我们锅内还有一点这个油水哦。对，油水，这个时候千万不要把锅子拿去洗，就利用这些天然的甜分，然后就把红洋葱。好。哦，如果你没有红洋葱，你买白洋葱也 OK。好，是。我们来炒一下洋葱。炒香。哦，炒香之后呢，你可以去随手可得买你最喜欢吃的就绿色蔬菜。是。哦，青江菜啦，空心菜都可以，但是建议买叶要较大叶的。是。哦，因为我们要利用它来铺底。所以今天准备的这个是鹅白菜。鹅白菜，而且这个时候鹅白菜其实很对味，季节刚好是。季节对哦，那鹅白菜这个季节贵不贵？鹅白菜一般都很便宜，它很奇怪，它不管季节对不对，都小的，8块10块1斤而已。1斤才10块，产地价可能5、6块。哦，那很好啊，那大家平价多吃啊。对啊，可以多吃它，蔬菜多吃一点。这个时候把洋葱稍微炒上色，洋葱香味炒出来了。这个时候如果妈妈们怕烫，请你把火关小一点。是。然后如果你不怕烫，你可以学我，就把这个菜铺下去。很妙哎。你现在是在烤肉啊？对，我在烤肉。铺好之后呢，把它这个床铺好了，猪排再回去。猪排再回去。所以猪排没有直接对着锅身来加热。没有，直接没有这个锅身。对，然后这个时候要确保你的锅子是热的哦，因为你要需要这些蔬菜的水分。有点现在第2个程序有点要蒸煮它的概念。没错，然后你猪排夹起来，其实它还会剩一些。肉汁，建议你也把它倒下去。一样是鲜甜的。对，然后这个时候就把你喜欢吃的蔬菜，像我今天挑的是红黄甜椒、青花菜跟菇。是。这个时候就可以开始先放红黄甜椒，建议还是切开大片的。大片的它口感会比较保留住。它这样堆叠，是我真的会觉得像佛跳墙在堆叠。是吗？你知道佛跳墙也是一层一层堆叠。对，其实它聪明就是用锅子它本身的热气，还有它的水分，还有蔬菜的水分。直接好像我们在焖锅一样，有没有？把它焖熟，我觉得这个很聪明的一个。所以它的肉跟菜跟所有的原汁原味就会锁在里面。没错，对。好，很妙哎！现在在放花椰菜，对，然后再放红喜菇。而且这一锅整个超丰富的，菜比肉多。对，菜比肉多。菜比肉多。好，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准备一点家里的米酒或白酒大约50cc 吧，然后这不是。锅盐把它淋下去，好香哦！淋下去之后，呛酒就有酒香。对，然后1比1的水量，大约50cc 的水。所以50cc的酒就是50cc的水，可是千万不能过量，不然会变汤菜嘛。没错。好，然后这个时候最后再准备一点需要香氛的东西。我的话，我是采用1颗柳丁跟1颗柠檬。因为洋甘菊的香氛也有助眠的效果。真的，好，然后就把它一样。等锅子再烧热一点，像你水下去，它马上就蒸发掉。这个时候你就拿好你的锅盖，然后把这个柠檬汁跟柳丁汁就把它淋下去，就把锅盖盖起来。好，盖起来，然后焖煮它。对，焖煮它。焖煮多久？大约3至5分钟。就是等它会有雾状雾起来，然后等它变大水珠，大水珠变小水珠，然后你就看得到这些菜，这个猪排就好。好，那焖它的同时请教一下杨医师，您刚刚前面提到大家其实各式各样的放松的方式很多，你还要再分享一个腹式的呼吸，眉心呼吸。眉心的呼吸，那怎么样用眉心呼吸可以帮助我们放松呢？那我们在临床上教人家的眉心呼吸法呢，它基本上是借由左右鼻孔的一个吸气，好，那吸气的时候。我们的正常的过程是，
好，大家可以就开始跟着我做了哈。我们可以用右手，然后按着右鼻孔，好，然后吸气，好，然后左吸，然后再来是右吐，尽量把空气完全吐掉，然后这时候再右吸。左吐，这样子是1回合，然后总共做2回合。哦，这个会睡着。没有这个会忘记我刚才是左边还是右边。那你要赶快吃药了。我现在突然理解了，人站着的时候这样深呼吸不会打呼，躺着的时候就会。哦，所以为什么你刚刚说有可能是下颚，或者是这个舌根，或者是这里的扁桃腺肌肉都有。那有一些人如果刚好这里比较松弛，对，那他们就用嘴巴呼吸，是不是？对。然后用嘴巴呼吸越严重，是不是打呼相对会越严重？对，应该是这样子。对。好，马可，我们现在这一锅开始出现大的水珠，对，大的水珠，那差不多就已经 OK 了。哎，好香哦，蔬菜好香哦，对，而且焖的那个熟度会刚好。对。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哦。哇，我们马可这个意大利式的这个猪排哦，好吃鲜嫩，然后蔬菜也非常的好吃清爽，而且重点是它那个肉是虽然不是用炸的，对不对？可是它那样的厚度，可是这样的方法料理出来，它是 juicy 的，对，它那个肉汁都是有饱在里面的。所以你不会觉得说有时候吃起来干干柴柴的，它汁是丰富的。然后它跟每个蔬菜啊，在这样的快的蒸之下，你看颜色都保持得非常好，然后每个口感都非常的爽脆，然后鲜甜。我觉得大家可以这样试试看。就一般妈妈有时候自己在家里想说，啊，就想煎个猪排给小朋友吃，小朋友觉得妈煎都很老，可是这种方法就是油又少，但是那个肉汁又在，我觉得大家可以试试看。对，所以这个大家也可以跟着分享，跟着学。那最后刘医师也给观众朋友一个健康小叮咛。对，大家应该听过欠债还钱哈，欠睡眠债也是要还的。那补眠到底有没有用？有用，但是我跟你讲哈，如果说1天睡不好的话，你要花3到4天还债。所以说有人说哦，我这1礼拜睡不好，我说对不起，你可能花1个月来还债。为什么呢？因为你后面的时间你要荷尔蒙内分泌要慢慢恢复正常哈，所以千万不要小看这个所谓的这个失眠哈，睡不好的这个问题。那基本上还有人问我们说，刘医师，那我们到底这个睡不好看哪一个科哈？基本上失眠的话要找身心科的医师。如果说是打呼、鼻塞哦，应该找耳鼻喉医师。但是如果说觉得呼吸闷呐，或者觉得打呼更严重，会呼吸综合症，耳鼻喉科、胸腔科医师都可以看。那基本上不要忽略这个打呼或呼吸综合症这个潜在的风险啊。那大家尽量配合我们今天很好的食材，让你的睡眠更加分。好，这样子。好，谢谢刘医师的叮咛，也谢谢我们这么多好朋友的分享。我们今天分享的食谱跟做法也都会 po 在健康好生活的脸书上面，提供给观众朋友分享跟下载。那健康好生活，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准时再见喽，拜拜，谢谢，谢谢。